从他去年当选之后到1月20号就任，主旋律就是股市的部分叫养套杀三部曲，433搭配他的养套杀，就形成他的川普团队里面他所做的这部分的主张。整个主旋律应该是贝森特，然后搭配纳瓦罗，搭配鲁汀克这3个组织，在整个关税里面一个配角一个主角。其实他剧本其实都写好在那个地方，那写好在那个地方，你变成投资人，假设你弄不清楚他433的策略跟他的养套杀的3部曲的时候，你就会面临所谓的 FOMO 的交易。所以我会建议在操作上来看，策略先搞清楚。所以现在的持股我会建议在